大家好，很多花友啊，在养君子兰的时候呢，经常容易出现这个浇水浇不透的现象，浇水浇不透就容易出现半截水，然后就会造成君子兰空根。那么像这种情况呢，我们一般采用浸盆法就能够解决了。但是采用浸盆法给君子兰浇水的时候呢，有三个问题大家要注意。首先第一个就是我们采用浸盆法之后，这个水啊是从下往上来把这个盆土浸湿的，那么就会导致这个盆土底部的这个盐分呢、就会慢慢的往上堆积，就会堆积在这个中上层，导致这个根系吸收到过多的盐分而影响这个君子兰的生长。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最好就是给它浸盆之后呢取出来，然后再来给它从上往下给它灌一次水，这样子浇水的话就会将上部分的这个盐分呢给它冲下去，然后呢可能会直接流出盆底，这样就不会造成君子兰的损伤。那么第二个呢，就是如果大家家庭有两盆甚至是两盆以上的君子兰，然后全部放在一起浸盆，或者是一盆接着一盆没有更换这个水，就可能会导致其中有一盆呢已经烂根，已经带有病菌，就会造成这个交叉感染。交叉感染之后呢，就会造成你的这个本身原本是比较健康的君子兰也会感染病菌。那么像这种情况的话，我们最好就是在浸盆的这个水里面呢给它放上一点杀菌剂，比如可以放上这个保护型的戴森猛锌，将这个戴森猛锌与水呀兑水稀释之后呢，我们再来浸泡，就可以避免交叉感染。第三个就是我们在浸盆之后呢，因为我们后期还要给它再来浇一次透水，就会导致盆土里面的养分被大量的冲洗掉，就会直接从盆底流出去，不利于君子兰的生长。而君子兰又特别喜肥，所以我们在浸盆的时候呢，建议大家可以在这个浸盆的时候在水里面呢加上一点这种营养液，也就是君子兰的专用营养液，来给它补充养分，这样可以避免养分流失过多而影响君子兰的生长。但是补肥和杀菌呢，我们不能够同时进行，所以呢大家可以分次来使用，比如这一次我们浇水的时候呢可以用这个杀菌剂，那么下一次浇水的时候呢，我们再用营养液就可以了。所以呢，这是在给君子兰进行浸盆法浇水的时候，大家一定要注意的三个问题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